米修，米修，明天就要去新家了，跟妈妈聚一聚。因为妈妈在那儿当宝宝了，还有你这个爸爸。哎，别看蓝妹，胖虎，别看蓝妹，看看你的宝宝。妹妹来，给你宝宝玩会儿来，不许跳，不许跳。哎，我去，又跳回来了。你那小眼神儿，你那胖虎啥眼神儿？胖虎，又咋的了？你是刚才瞪我了吧你？哎，没跟你玩儿，生气了？你咋这还生气，气包子？哎呀，你大王子，我知道你厉害，给我。你特征错了，你应该是猫，你不应该是猫，你应该是狗。看你弟弟都惊呆了，看你爸爸，是怎么生出这一只狗呢？米修啊，怎么办？说跟你玩，他就抢走了。不要了，给你了。看我啊，你生气了吗？胖虎，挠挠啊，挠挠。